行政院政策急转弯，原本要将半年发放一次的军公教退休俸，明年开始改为按季发放，到了106年的时候更调整为按月领。对此，行政院长江宜桦担心对军公教造成不便，而且对国库的益助也有限，所以昨天短短几个小时之内决定喊卡。对此，发言人孙立群也为没有清楚掌握状况来致歉，但未来何时会推动，则是没有时间表。情况没有掌握得很清楚，所以在这边跟各位致歉。坦承自己没有搞清楚情况，行政院发言人先道歉，因为16号傍晚5点对外证实，军公教的退休俸将从每半年发放改为按季发放，之后再调整为月领。但行政院长江宜桦紧急裁示，维持现状，也就是每半年发放一次的做法没有改变，晚间10点再发新闻稿更正。如果是选举考量的话，当初我们就完全不会考虑这个案子啊。那再考量到可能造成我们很多军公教的朋友，还有或者是长辈啊，退休以后因为这样的制度改变造成不便，那如果造成的这个正面的效果不是这么大的话，就不要去劳动到这些这个已经退休的朋友。行政院解释跟选举没有关系，不过短短几个小时政策急转弯，就是因为江宜桦认为对国库益助有限，而后续推动也没有时间表。中央的部分如果从6个月改成这个按季来发放的话，中央的部分呢、大概每年可以节省1.79亿。那如果改成最后按月发放的话，是可以节省2.99亿。所以今年的税收的状况其实是比当初预期的要稍微好一些。这个其实也是促使这个案子我们认为可以不要实施的一个重要原因。政策反复，行政院急忙止血，只是原本想改革，现在却落得抨击声不断，是不是沟通上出现问题？螺丝得再拴紧些。UNTV 胡锦顺、萧秉仪台北报道。